家好，我现在要介绍我的新舞香榭丽舍大街32拍四面墙，有一次 take 8拍，在面对12点的地方要做 take 8拍。现在我们来分解舞步。第一个8拍，右脚上前走2步，一个前交换步，左脚上前下沉回复左边的 chassé， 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加4，下沉左脚5、6，左边的 chassé 1加2。第二个8拍，右脚上前交叉下沉回复右转90，前交换步，预备起，1、2、3加4，左脚开始做一个爵士方块，第4拍 touch 用点的，预备起，5、6、7点，第8拍点。这是第二个8拍，我们第一个8拍跟第二个8拍一起做，预备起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二个8拍，预备起，1、2，右前掐爵士方块，5、6、7、8。第3个8拍，这边在3点钟的方向做第3个8拍，右脚前下沉回复，右脚右侧沉回复，再做一个后旁前侧点，预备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3个8拍，我们1到3做一遍，预备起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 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4个8拍，左脚后踏，右脚侧踏，在左脚一个上前的交换步，预备起，1、2、3加4，剩下4拍，右脚上前踏转90，做2个，预备起，5、6，再上一个7、8，整支舞结束。我们从第2面墙再从头数拍，预备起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2个8拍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。第3个8拍，预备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4个8拍，预备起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。整支舞介绍完毕，我们现在来讲加拍。加拍的地方会在12点的地方，有一个8拍的加拍，我们就右脚做一个爵士方块，再做一个右踏点左踏点，我来示范一遍。这里是12点的地方，好，预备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
谢谢。